在一个特殊日子，美俄联合发表一项声明，要联手了。为何美议员说这是俄罗斯的诡计？众所周知，俄罗斯和美国一向不对付，双方明里暗里互掐的戏码更是国际关注的焦点。但是最近在一个特殊的日子里，美俄却发表了罕见的联合声明，两个宿敌似乎大有重归于好的迹象，这又透露出什么信号？据俄罗斯卫星通讯社报道称，在美苏两国军队伊北河会师75周年之际，俄罗斯与美国元首发表了一项联合声明，赞扬伊北河精神，证明双方可以抛开矛盾，重新建立信任与合作。在75年前，美国第一集团军第69师在柏林南部的伊北河与苏联红军成功会师，成为二战时期的标志性事件之一。而在一个特殊的日子，美俄的联合声明迅速引起外界的广泛关注，美军和俄军会因此趁机重修旧好吗？分析称，俄罗斯军事力量一直被外界视为牵制美军的最大威胁，俄罗斯继承了苏联大部分军事遗产，尤其是核武器，这些都奠定了俄罗斯军事大国的地位，对于俄罗斯而言是不会甘心服从美国调遣的。美媒援引消息人士的话披露，有不少议员担心这将可能会让欧洲盟友对美国的态度产生质疑，甚至还有人担心这是俄罗斯耍的诡计，目的是进一步加剧美军和盟友的分裂。值得一提的是，最近北约以及伙伴国在波罗的海沿岸的立陶宛举行了大规模实战军演，对俄军施压。随后，比利时 F-16 战机还在俄军战机演习时贴近飞行，甚至从侧后方的攻击阵位接近俄军机，不断试探俄军的底线。与此同时，俄罗斯国内疫情突然严重，而且油价下调对俄罗斯经济是一个巨大打击。在这种情况下，俄罗斯无心应对北约的挑衅和骚扰。不过近期的美国和北约盟友仍在俄罗斯家门口搞事情，俄罗斯此时对美国的友好声明可以不费一炮一弹就能让北约盟友心生芥蒂。俄罗斯人果然不是传说中的那么忙。